读逐步没有，因为不经完全没有写过逐步哦，所以这个纯粹是猜的。猜的，反正你也不知道我猜对猜错，没办法证明嘛。这是它的优点，反正没写过就是你最大。如果有写过，那就要照它的。古代的"出"跟现代的"出"不太一样啊。所以有人看到古代的字啊，会说他写错了。其实你写错了啊。古代怎么会错？他比你早了，怎么可能他错？当然是你自己觉得人家错，是你自己改过了。古代怎么可能再改？好，那一般写低的音乐其实也很简单了，因为重心要让它压下来，不然会斜上去啊。城，言不。那成的话，斜度成有很多笔顺哦，不是只有一种笔顺是对的哦。很多时候很多笔顺呢，只要古代人有写过都算对哈、哦。所以很多人只写了一种，就很高兴的说别人的都是错的。没有很多种写法啊，古代、现代的。好，我们来写一个。为什么要写这个呢？因为我想让它把结构体变扁了啊，变扁。这个点可以点低哈，因为它习惯右下角比较低啊。慎，心字旁。他写好3、4次哈，每一次都会有差一点点，这是他的本事啊。他喜欢每次差一点点，证明他是在变化。那这种方式，也就让人家觉得会不会过头了啊？因为你一直在变化，就是很刻意的变化。真正一流的书法家不会这么刻意的。中。可以让它重一点，重。咦，他要写过哈，写的蛮重的，然后下面距离还蛮远的，右边是比较重的。好，因为上面伸展了，所以下面横画不要太长。另。这种比较潇洒，容算不好写的字哈，我自己觉得啦，我觉得容不好写，不好写是因为这笔画很相似啊，左右相似。那好，那下面的。容也向中间集中，可以的话，好，那上面已经得扭来扭去，扭来扭去哦。有时候下面就不要再扭了，很多人就扭上瘾了，非扭到吓死人不可哈。其实扭越多就越不营养了，适可而止。我有写过，像这个，他就写的非常的安静啊，下面就扭的比较厉害，等于说我们在写字的时候，要兼顾灵活，可是也要兼顾安定啊，不能为了灵活，那字都不安定，也不好看。鸡有出现过哈，啊，上面这两行竖画写的比较重，啊，横画。
细。哦，这个钠是最强的。好，这个就往下压，不要写太长。